喂，你好，我到了，你那个车在车位上停着吗？路边？没有在车位啊。哎，没看着呢。我给你发的位置你看没？这，现在我到的就是位置这儿。到的位置呢？对。你看有哎，我在那个桥旁边，你看桥了没？桥旁边。我再往前走一下，我找一下。在后边。公园车到了。看见桥了，看见桥了。哎，这是啥地方呀？这里，您的车是开着开着突然发现水温表爆表了。不是水温，应该是冷却液。冷却液提示缺了呗。是了。里边有异响，扑通扑通的那种。钥匙。我先开一下，开到那个阴凉地方，然后哈啦哈啦的。哦，咕咚咕咚嘛，你听嘛，咕咚。我开到那边，我打开机盖看一下。先开到哪？在这边？那边上。这个水温表到头了没有？啊？这个到头了没有？哪个？这个表，那倒没看，反正一直提示这个了哈。嗯，那个嘛，就。开了多少公里啊？今天出现这个了？没太多，主要10来公里啊，10来公里吧，20公里。肯定是漏了。对。不过因为我早上还加了一些。你早上往里头补了。对。然后我才开了一会儿就回家了。我本来就说是明天可以修呢。今天有点事，结果到路上面就这样。这里边空了。才加的。加来不少嘛。我看那个人啥的，说赶上不消不下去，他说哎，我给你消下去，咱消不下去嘛。对你只有满了它才消下去的。啊。司机这都来检查哎，这样反正我那两个都让检测可干了。我开面能冒烟。哦，说我把这开给给我修了，然后再继续。
呢，我到我这还讲话的。加一下看哪儿漏下来的。来，拿石头盖锥。稍等一下啊。这肯定是漏呢。漏。啊？你漏肯定漏，你看那是蒸汽，哦。擦擦的漏的。那对啊，你这就是没加满，就是那不可能没加满，那就没加满，我看见了，没加满。那会儿没加满。就剩的那么一点儿，剩了不够了呗哈。不够了就。不够还有不睡觉嘛？对对对。他肯定就不够，我就没开多少公里。开着都冒气了，我吓死了。对你扣着盖子，估计看见前面冒烟了都。我也是，我都没来着。吓坏了，再不着了我。这个漏是怎么修呢？稍等一下，先看哪儿漏的。这一把漆好像有问题呢，刷不干净是吗？不是，它不是刷，好的，好了，还坏了。暖风水管漏的，你站这儿看。那个漏呢？对，那水管子呲呲的乱喷。那你把那换了吗？对，我先查一下多少钱啊？稍等一下。你也就给咱那个啥好好说啊。那这葫芦不漏，这个不漏。葫芦不漏。这没关系。查一下车架号发给我。对。大概多少钱？马上。啊？马上。大概多少钱？我正在查，马上，1分钟。你等下啊，1分钟，他给你查价，你看。你等下，他给你查价吧，价一看你也查。水管加上防冻液，一共是900块钱。900。就查好的就是我马达啊。对。其他啥没的。其他啥没的，我的，不要那个修可漏，再弄到下次给投诉你。其他地方漏我保不住，但是我现在看到的就是暖风水管漏，必须把它先弄了啊，对不对？我东西咋那么贵？这路虎的配件儿，你想有便宜的吗？那你跟我说，我搁啥用吗？就是刚风化我那个风化那个。那板子有肯定有。喂，9呗。啊。这少点嘛，老文少点。没多要紧，我在。你给说一说，俺老文少点，我在店里换，基本上这价钱。喂，您说这个？喂。啊。你这你给优惠一点，800块钱你给把那一搞啊。你修的好点，下次。没，我知道啊，哥哥，你。哎，行了，你800块钱给把那一搞，以后你把那收拾好了以后，哎，
那中啊。行。行，好的。好了啊，那就这样。好，你确定是那啊？确定。对。但是800不包括他那个有个检修尾款的200哦，我得给你提前说清楚。啥意思？你到的平台他那个检修尾款200。你刚才跟我说的是是对着修车是修车的，然后那个是那个。对，那你这下来还不是1000，还没给我少，你还给我不是给你少不少，那个钱是平台的，我们说了不算，你知道吗，姐？那个要是我说了算，我都给你说了，知道吧？那平台啥都没干，平台说啥呀？你说是救援也没给我来个救援车，对不对？平台我给他平台300块干嘛呢？对不对？平台人家就是两个司机就是派人，然后检查费用这些乱七八糟的。他就派人，他本来是救援车呢，给我配的啥都没配。没配，人说的就是人到现场给你检修。他就跟我说人到现场检修能修的修，换零件是零件的钱，然后修就是。对。那你就说一个管子就800。管子加上换好工费，还有防冻液。防冻液你就那一点。那不是一点儿，姐，现在都已经还没弄呢，都加进去1桶了。你像管换完了，你还得排气，用防冻液，对不对？你这过来给我老公说是800，然后过来一下给我。不是我跟你说，这东西平台肯定也提前得跟你说了，维修是维修，尾款检修的是检修的。这还是你这我头还知道不？现在跟你就说是1000，也加平台200块那个费。平台那个费也没给我拖车嘛，也没弄啥嘛，我都不知道才弄啥来了。人不听嘛，我说给你这帮人说的吧，从我这帮挖坑来个这话。那不是挖坑，提前都肯定跟你说了的，维修是维修，知道吧？对。你给我弄好啊！肯定弄好，保证车也上来该加的。你把那修好，我不能再一加啊。肯定要加满的，好。那你就做法是吧？对。那跟开空调没关系，你开不开空调，它那个暖风的水路都一直在走。我有想着没开空调，跟开空调没关系的。那你给我修好。肯定要修好啊。你搁留个免费，现在修好了，我下次再用。对，对呀，你也优惠一点嘛。没多要了，姐姐，真的，这我们在店里也基本上这价格，知道不？那个啥呀，这个车咋四贵的价？啊？修着贵吗？这个车修。一路虎能不贵吗？配件都贵，你想想。那东西咋那么贵啊？你这东西就是说白了，这车你搁这放着呢，它再老，我再怎么着，它也是个路虎呢。这都10多年了嘛，哎，这个又10多年了。你再10多年，它也是。没有10年。它的价值搁那放着呢，知道不？配件是便宜不了的，车虽说便宜，但是配件的人家是该卖多少钱还卖多少钱的。对。反正这东西也挺贵的。肯定啊，这车他妈修点啥都贵。原厂。这是卡那儿的。就下边这儿。就下边我掏的都是这个。来装。你装那头，我装这头。再拿一桶。这个免满的上。加满了没？等会儿扣，打完车再扣，肯定没满的。隔热棉。我不会出来吧？时间长了，时间长了，老化都这样子。
等会儿装，试完水温再装。你看是。那你刚才喝海去不？啊？那刚才喝海去。肯定得下去。再开一桶，再加一下。加满。肯定得加满。啊！我油门3000转，你去油门3000转。装这个板儿，咋还刚都加满，咋还漏了？排气。排气。对，内部有空气，得排气。从那个罐子里有空气吗？对，因为你里边漏完了呀。3000转。走。OK， 收。完事儿。好了。嗯。你修好。那必须修好。这可以，修得好，我下次就给你修，对。楼底下有修车了吗？不是因为他修不好。他给你弄啥了？修不好？我不知道，反正给我上一次也开缸了。也是开锅了。对，开锅了，他给我就加了一点料，然后我说你把车给我打开看一下，检查一下。对，没有，就跟我说是，说那好像是完了。这是第2次。完了肯定有原因呢，对不对？说是现在完了，完了又给我加了一次，然后我说不对，然后说是那你下次把车就开过来。我没去。我说你检查了，你检查了啥吗？对。好，收。OK， 好了，姐。再把那个按一下是吧？哪个？那个把它后来在哪？我看一下。哎，掉了，又掉了。我看看。你看那个感叹号在哪？我刚才按了一下 OK。你给我，你看。现在混了吗？咋还死了？没有。没有，感叹号是开着门呢，看了吧？看了啊。没有了吧？嗯，你一开门它就有感叹号，那个感叹号之前提示的是缺防冻液嘛？这不是这个感叹号它提示的是点火开关打开，你门打开了吗？嗯。你少点吧。我说了不算呐，姐，这真没多要，这车配件贵，主要是配件贵，再加上900，这900真拿不了，姐。我说了不算，我说了算，我又给你那啥了，真的，姐。900。不是真的，真900真拿不了，姐。我说了不算，我说了算，我就给你算了，知道吧？管子就是说你他不是说管子多少钱，最重要的就是说咱们换工时乱七八糟防冻液。其实下来我们也就挣个辛苦费。你看我下次还要在这儿修呢。真的1000块钱，姐，我要是能做主，你说便宜多少，咱都好商量，你知道吗？这东西，这样好了，我下次找你还修呢。肯定的，你放心。
哦，微信收款1000元。好，那咱们就走。好了，嗯，我把这一收就行了。好。度了，哪个？这个影响不？你看这上面29那是就是说室外温度，室外温度，这个是它的温度。你看见这个杠没？指中间，对，就是水温在中间，知道吧？它要是往上飘了，那就是到红格了，就是水温高了，知道吧？对。啊，你量车打着的时候，它这个杠在最底下，那个29度是指的是室外温度。我不知道那个什么东西。行，谢谢你。行，没事儿，好，走了啊。